我为什么今天不想出镜呢？因为今天呢，我觉得我戴口罩拍得太多了，好像这个蒙面啊，这不本面蒙面纱走出来，我不想丑陋嘛，我爱美嘛。OK， 我跟你说什么？这个我看到啊。这个就是一种错，那个错呢，学生就觉得很烦恼。为什么？你记得吗？我真的好笨啊！以前呢，我那个啊，伸手得很厉害啊嘛。那么我说你有很滑的，还有油了哈。后来我就想啊，就这个，说。哎呀，你不行的，说你这是各种错的，你都有条杆的，好像那种咁，一条杆的。咁你错它，输，咁啊，咁啊，咁不断咁输，啊，错它，它就变成瓦了，哪里可以错到东西？所以变成了，我就跟你说，哇，真的啊，想了很多年，很开心啊。当我拿这把错的时候，你注意下，啊，这个我没有做，完全没有的比这个更厉害，他完全伸手了。但是你借我这边，你看，那个我就大概三个星期，前呢，大概一个月前呢，我做了啦。为什么也不同？有什么不同？因为主要呢，我就想到阻止他。最里面伸手，如果你拿一个贴纸擦呢，擦它很容易伸手了。我很怕跟你说，如果我们在家里，其实上很多是用得到那种东西的，用可以用到的。好多东西呢，比较嚼这个嚼出来，我们搓一下也可以。如果你说不需要，我看你过人了哈。但是对我来说，我觉得蛮重要，因为好多事我用得着，真的用得着的。尤其是磨剪刀来说，那我等一下先跟你说磨剪刀。我首先就说那种，我用什么保护它呢？蜡烛，我们你看到我手上那就是洋烛，又叫蜡烛。咁啊，我要怎么做了哈？我唔怕跟你说。首先呢哈，我就说那种东西为什么完全不一样呢？如果你擦那种油呢？也会生锈的，我查过，还有挖走这些油出来，我觉得不好不方便。但是看着生锈呢，我跟人呢拿一个贴纸擦，说是不行的。为什么？它是一种一条条，很容易把你给磨平，是不是很笨的？又也看到你生锈很恶心哦。咁然后咯，我就想到个 good idea， 怎么 good idea 呢？哈？很容易的。首先呢，我就点好这个蜡烛，这个就是蜡烛。那种叫蜡烛，为什么蜡烛呢？它有什么好处呢？主要呢，因为那个伸手了嘛。为什么弄到这个？如果你直接这样插下去还不行的，你不削它，它的蜡融不到在那个牙齿里面的。所以我就想到插那种蜡烛，这样插了。为什么一度烧到茶不好？你看不到不均匀，最后你茶了去烧它就比较均匀一点。你看，因为你这样磨它呢，你就感觉到的每一个部分你都有放一种蜡，蜡是要油的嘛，因为它的油不会肥啊，不会肥腻啊，不会好像你感觉到哎呦很油，怎么办啊？真的，
它也会生锈，我试过了。不管你擦什么油，因为蜡烛那种油呢，令到你拿硬料打进啊各种凹凸洞里面，它就不会生锈了。啊，所以你说就是这么简单，我不可以就一直擦对了，不好不好。为什么？你看不到均均匀，如果你这样做呢，它就很均匀了啦。我不妨试，打多点啦，因为个人贪心了嘛，比较安全点的嘛，我做东西就是这样的。哎，嗯 ，OK， 嗯，那不要笑了，笑。那很均匀了，修了它发黑了了，那么你觉得哎呀好像不够啊，也可以再打点下去。也可以，因为这样打呢就不怕了，因为你第一天打得很均匀了。嗯，你没说啊，没以为哎呦我没有做那种什么工具这么麻烦，买那种东西来用啊，你没说啊，你不准备一把，有些时候东西呢是割手啊，或者你哎呦没剪刀，我要告诉你啦，等一下先啦哈，我做好那种先哈。那么你看有什么感觉，因为我这个做了之后呢，做了就是咪相同，如果你不做呢就是这个效果，没有做呢就是这个效果、你看，因为它的生锈令到你真的觉得很头痛，摸一下它都肮脏的，这些手呢接触下去也是一种肮脏脏的，所以感觉到很不舒服，所以我用这个方法蛮 good idea。如果你感觉到啊，我久不久我打理一下它也可以嘛，我想我追溯一下啊，它已经有蜡了，没关系，我最可以追溯一点下去，因为一蜡不会妨碍到它的凹凸洞，因为它蜡是软的嘛。当你个东西当你个东西刮它的时候，它完全没有妨碍到，因为它是软的东西。只不过真的后果生锈啊，它可以有一种保护性对这里。嗱，咁啊，烧到稀稀啦，没关系，我拿条布搓一下，咁样可以啦。嗱，拿一条布，啊，系咁，搓一下，搓一下。咁啊，然后啦，我呢度介绍这里啦。咁啊，你看有什么分别，你自己看到啦，哈。OK， 还有我，对你说一样东西，最近呢，我就发张。啊，视频里面呢，好多人批评我，你的磨剪刀的方法不好，为什么要削它？我对你说，削不削没问题，最重要你主要你的剪刀啊，能够迅速。好像我做了第一个视频的时候，就你就斜斜那边。我第一个视频教你关于磨剪刀的，咁啊，定住这里啦，系咁样刮下去，刮下去。但是呢，你有冇知道？你得尖尖之后刮，只能那个尖尖，因为你斜斜的，斜斜有个尖的嘛，咁就尖尖的刮上来。我对你说，我不用示范给你们看，示范给你看没有用，因为不是你们自己的感觉来的。我怎么说还没有用，要靠你自己的感觉。那把剪刀为什么有？我当我啊，那个磨完了之后啊，为什么它有索索声呢？为什么有索索声呢？那把剪刀得松很难，那种很难，所以我找了把比较容易的，就是那种。你看我磨了了，为什么我很简单，又用磨又用这个搓呢，就是很简单，因为剪刀里面呢有个凹凸洞，当你剪得很久的时候，有个凹凸不停的不平的凹凸的，我教你怎么刮怎么刮，所以变成为什么我对你说第一步你用这个先，如果你觉得它很多凹凸洞，你就不可以用这个了，不可以用了。
用没有那个错呢，我真的凹透洞磨平，我准确磨平磨平，主要我们针对那个角，那个切那个尖不用，那个切切有个角的尖的，就这边收过来收过来，因为我们剪东西呢就是剪过去剪过去，你看我磨了之后为什么要刷刷新音啊，就是因为它的剪刀，你看一下你比较一下，如果你用别的方法跟我的方法磨完剪刀出那种声音就不一样了，就是代表你的剪刀是磨得的，为什么你的剪刀这个跟这个贴住贴住，当你剪东西的时候是不是容易剪到东西，如果你磨个东西分离是不是剪东西一种距离、啊、所以我就触动那种东西，好多人就完全批评我，你个剪刀磨不好不好不好。事实上我磨的方法是我研究很多年了，什么方法我都用过，我觉得那个方法是为还有你说削不削曲边你，因为削的东西呢它比较软，磨起来比较快，所以变成呢你就不用浪费自己的力，同埋还有它比较一种很均匀、啊、不会好像、比较拿到100%磨得好，如果你不削它也可以，只不过我就喜欢多一个选择给你们，也是给我，如果我觉得我哎呀很懒惰、啊、我也想去边的拿不错再搓一下那个东西磨一下，就一定要磨上来磨上来，为什么，如果你不用磨上来的东西，我问你了，剪东西剪过去剪过去，你都已经劈了劈了劈了，做一种纸啊布啊，咁磨过去磨过去，当你剪了嘛，咁你就咪挖下去，挖得多你都已经劈了了嘛，你都已经劈了，所以你要跟他相反的，我研究真的很多年了，没有视频没有我那种发明，就是因为我深入研究，如果你拆开一把剪刀，你想想想那个阔子怎么发达，买把剪刀多少钱，所以我可以保持到追到那个阔子，我不可以跟以前那种、老方法来讲，拆开剪刀怎么磨怎么磨，我对你说什么东西是现在的阔子比较发达，所以我们不断要找一个方法来，因为以前没有的东西为什么现在发明，就是因为人不断不断聪明不断不断研究这个行不行那个行不行，所以我最后紧紧对你说，如果你说我这个视频就错你磨剪刀，我对你说你的感觉做不到，好像我当年也是没有用这个方法之前、啊、我完全不成功，磨个剪刀完全歪掉，所以自从我用了我这几个方法，因为 我已经捉到了嘛，捉到他的方法嘛，为什么又用错，主要他有个凹凸洞凹凸洞凹凸凹凸不平了，变成他当你刮他的时候是没有100%，就是60%-70%，如果我用个错将凹凸洞完全洗平99%，我没有骗你，所以人家说我削不削就取便你，最重要是你用个锉用个刀是最重要，将这个刮过来，所以为什么你把剪刀松了，我按刮没有用的，因为剪刀一松了呢它已经连接连不到了，按磨没有用了，只要你都已经松了咔咔声的，那你这里有咔咔声的，所以你的剪刀呢最重要，好像你把没有，咁啊，然后咧，最后咧就没有啦。我给你听啦吓，呢个石石声不一样噶。我当我嚟呢个其实好锋利嘅，只不过我试玩最试玩给你看。我就喜欢用个刀，因为呢把剪刀很厚。我用呢个方法先，而家呢把剪刀咁样锋利，因为我要试玩给你看啦嘛。因为剪东西剪过去剪过去，我一定要跟它相反的。所以有的时候为什么我们现在的人越来越发明的东西跟以前几十年还不一样呢，因为人不断的
不准不懂，找到个很好很好的方法放下去，变成如果对我们的思想来说，新的东西是最好的了，因为很多人研究过很多年累积出来，变成了它的科技越来越发达，跟我的发明也是一样，好多人不相信我的发明，没关系，他的感觉可能跟我感觉不一样，只不过我告诉你，我是研究很久很久，很有90%去放视频给你们看。那好像你听一下，为什么有一种沙沙声呢？你看，如果你磨得更厚的话，如果磨得更厚的话，那种拧着一次，可以将一块布一块纸直接剪了，好像你拧得太过厚了，将它一剪就可以一剪开。如果你那螺丝分离很没有几多钱那把剪刀，你就丢咯，因为剪刀没有分离了，松了，你怎么磨它还救不回来的，主要有它的剪刀那螺丝也很紧，当你磨的时候本来很松的，当你用我方法磨了之后呢，它会感觉到粘着一起，所以你剪一块布，我示范给你看没有用的，因为那种是我自己的感觉，是你没有知道的，我眨眨哎呀剪刀你也不知道，因为你靠你自己的感觉，所以我磨剪刀我不用示范给人家看，今天我要解释给你们听，为什么这样磨剪刀是99%呢，就是因为我捉到它的缺点在哪里，优点也在哪里，好像我们刀也是这样，为什么我用错呢，也是这样，我不怕的，好像我削也它，不削也可以，削也可以，只不过你看削它就容易磨，因为我们切东西切过去，你将它东西磨过来就是这么简单，跟它相反，剪刀也是跟它相反，跟它相反，跟它相反就 OK 了，为什么我用错呢，切错教你准备一个错是很好用，因为你的东西哎呀很割手啊，你磨一下一手加也可以的，你看你自己怎么个感觉了，因为什么我今天很好解释给你们听呢，因为他们误解到我的视频，剪刀的视频有种给他们的感觉好像我你的方法没有人有，为什么你有，就是因为可能因为我个人就比较是千变万化的，如果能够是拥有的东西是那个方法最好的，我一定会放出给你们看，跟你们知道我的发明。你说啦，全世界几亿的人，我哪里敢说大话，如果说大话我不怕你们几个都估计咩，还有批评我咩，对不对，所以我的视频还有99%的很多东西都经过很多年了累积出来的，所以变成呢你说我磨剪刀就够好了，就是我很简单解释给你听，为什么我们的剪刀有的时候你说可能用两个方法不好，就是因为你的剪刀螺丝你看可以松到这个样子的，你说你怎么磨啊，怎么磨它啊，怎么磨它错它还没有用的，为什么你要准备丢了，这没有办法，所以你看那个剪刀，你看我没说的带话的、你看完全没有分离的，因为它的剪刀螺丝很紧，所以你磨剪刀的时候不要以为林平方你的方法不行啊，我几个 no 过你啊，我对你说你几个 no 过几个没有所谓，只不过你错过了我的好方法，是你自己的损失，为什么你看一下你看，这把剪刀都是因为它的长度不是那么够力的、好像这里我相信、完全剪不到，你看这里你看这里你看你看这里太过厚了，你看这里为什么不一样呢，因为它的幅度还有个把这里有关系的，所以你说有关系的，所以你说如果你说我的方法磨得
不好了，就是你看你的剪刀，纹纹啊，那螺丝分离了。那我这里拔了嘛，你看，你看，分离了，你看那个纹纹，纹纹啊，纹纹。所以你不是我的方法不好，可能你把剪刀好像那个剪刀剪，你看，你看。松的这个样子你怎么磨怎么剪东西，对不对？所以你说不是人家的方法不好，因为你的剪刀已经给螺丝松了，如果你收可以收到前面所谓，有些是没得收了，拉定拉死了，所以变成它就不可以用了，没有办法，因为你把剪刀已经分离了，好像将它已经离开了，要将它连住去剪到东西的。哎呀，很强气哈，没办法了。为什么我最近呢发觉他们觉得我的剪刀不好用的方法，所以我经常利用这个锉，磨个锉刀不用伸手，带动磨剪刀的道理给你们听。所以变成了，我觉得真的值得去很强气告诉你的。如果你没有经过我这次的解释，可能你悟到了我的方法不好，因为方法人家发明出来了，一定有它的好处的，只不过它的好处有几个%成功，如果它的%成功的多呢所以就变成这个方法100%。好像你看视频多不多人看，我觉得不太一个真正的问题，主要问题因为我们订阅也不够，所以变成了我们的视频很少出去所以给某些人产生一种不知什么心理呢，是要几个 no 给你，所以变成好像我最近 我做一个辣椒干的视频，他们就说你的辣椒干不好了，我又好你想自听了，没有理由啊，我瞓了两个小时都不够，为什么我收了两个 no good 呢？哇，原来我的主持人，哎呀，我一个知道了，因为他们不喜欢吃辣椒，很害怕辣椒。我你觉得好不好笑？OK， 我就是这里了，拜拜。